Hello， 我是 Takuya， 欢迎大家回来。利宝顺阿鲁马古个名入边的 Rebus 又有再生的意思，是第一批生产的准变革者。作为剧中最大的 boss， 他具有一种傲慢自大的性格，无论发生什么事情都好像在他的掌握之中，淡定到就好像拎着剧本一样。实质上他是拥有伟达提供他的充足资讯，当遇到他自己都无法解释的事情时，都是会很懊恼的。从这个角度来看，其实准变革者的思想行为方式和人类其实没什么不同。作为准变革者的他，由始至终都是为了实现伊奥利亚的计划，只不过他将入面的角色换一换，计划改一改，被自己成为带领全人类前进的新世界之神。在计划开始阶段，伟达为了了解人类，以及为了伊奥利亚舒格堡的计划可以圆滑地进行，用了人类细胞基因为基础所制造的人造人，他们统一被称之为准变革者。他们是模拟人类在不久的将来会进化成变革者所持有的能力，例如可以使用脑量自波，同埋借由同伟达的连线获得各式各样特殊的能力。他们由诞生那一刻开始就是这个计划的代言人。不过到底要用哪种方式来推进这个计划，会因为准变革者的个体不同，对于执行的细节方式都会有很大的差异。同利宝顺同款的准变革者不才德就主张推崇由准变革者作为高达基斯推行这个计划，而利宝顺同他的推进方式是完全相反。高达基斯这些吃力不讨好的任务都是交给人类来做，我们这班准变革者应该作为计划的指挥者。初初他都是忠实地遵从伊奥利亚舒格堡的计划推进，他拥有第七级的访问限权，了解到整个计划的存在和推进方式。自出畸胎的他就一直认为比劣等的人类优秀，并拥有不会衰老的寿命、脑量自波等等一般人类无法比美的优越天赋，而在现实中偏偏又要为这班低等的人类服务，辅助他们前进。加上准变革者和高达基斯最终都会在历史的舞台里面退下来，开始掩护了自己存在的理由，并不停地开始反思如此优越的种族没必要拘束于这个无稽的命运之中。而到了 AD2301 年，利宝顺迎来真正的契机。在古老哲斯的一次高达测试里面，有一位真挚的少年索兰尔巴谦用崇拜至极的眼神望住自己。那一刻他仿佛好像得到了世界，仿佛置身于世界的顶点，就好像升格变为神一样，非常之 enjoy 这一刻，也许都是准备成为新一代的神明的宽恕。他无视清除所有目击者的命令，放过了这个崇拜者，并在伟大入面提议这个僆仔推荐成为祭司。此时的他根本就不知道种下的到底是祸定是羔羊。これは運命だ。同时，原本作为第三代基斯招募工作的葛拉贝，在剩低最后一名能天使高达基斯招募之际，他就收到被要求停止招募，并下达命令杀死所有的目击者，当中包括冯恩和里奥等等。回到天人的利宝顺已经对这个计划有了重新的看法，意识到成为引导愚蠢人类走向正确道路的存在，先是准变革者存在的理由。虽然自己是准变革者，但是已经经过了思想中的进化，觉得自己已经成为伊奥利亚舒格堡计划所预测的新物种。之后他已经满怀自信，自称自己是变革者，而他相信这个计划的核心在于高达和伟达。高达是执行这个计划的矛，而伟达就是保护这个计划的盾，两者都必须归于他自己之下。于是他就暗中离开天人，找上了同样具有野心的联合国大使亚历山大高纳。他除了这个身份还是伊奥利亚舒格堡计划的监督者之一。这个人除了狂妄自大之外，他的嗜好都有一点特别。在利宝顺和拉古娜的协助之下，整装三位一体高达艺龙 GNX， 再利用利宝顺的细胞基因整出东尼迪三兄妹，所以在剧里面利娜都有光盘雷射眼。在利宝顺的协助之下，伟达都被他们找到了，亚历山大高纳就自大过头，将伊奥利亚都对立了，引发了陷阱、双炉系统、高达使者等等的相关人员的资料全部被拆除，实质上是被伟达隐藏了，令到利宝顺和后来接管伟达的联邦都没办法找到这些相关的资料。亚历山大高纳以为自己可以自肥了这个计划，怎么都顾不到自己就是一条水鱼，是利宝顺的踏脚石，而他的代价就是自己条命。 AD2308 年，在联合国部队击落天使计划之后，天人随即崩溃和消失了，随着伟达在他完全的控制之下创立了属于自己的变革者军团，并开始暗中操控这个世界，以执行属于他自己的伊奥利亚计划。第一阶段就是以天人的武力介入为开端进行世界的统合，
第二阶段由 Alos 进行人类的意志统一，第三阶段就是人类前往外太空，为即将到嚟的对话做好准备。而呢一切并未好似佢预期中顺利。翻山的天人拎出双龙系统，已经吓 Q 咗佢一镬，仍然未够，竟然仲有人类可以在短时间内直接进化为纯种变革者嘅。对于完全掌握咗伟大的佢嚟讲，简直是晴天霹雳。而呢个人就是佢当初种下的羔羊或者祸害，只不过是纯种变革者。等我将佢推翻翻去啦。Reborns Gundam， 行く。只要打到这个作为纯种变革者的刹那，就可以更加确信自己就是这个世界的神。对于他来讲，这样做或者可以更有意义。在剧中他揸高达的纪录只有仅仅的三次，都不阻碍他有强劲的发挥。由于属于战斗型的变革者，通过有效地利用脑量刺波、协调身体敏锐的反射神经，赋予他们揸高达的时候可以获得更加之强大的战斗能力。在从艾辽手上获取的双颅技术制造出来的再生高达，虽然是用了艾罗，在设计上一点都不输蚀 Double O Y 神，再加上利宝信的驾驶技术已经算得上顶级。他完全就掌握了 Double O Y 神的战斗方式，一直用远程火力和浮游炮压制住他，被擅长埋身肉棒的刹那难以找到机会进行反击。幸好刹那有托勒密的烟雾弹，再加上提子的裸飘干扰和纯种的量子化之力之下，才可以和利宝信打成平手。他完全是称得上 Double O 的幕后大 boss， 而最精彩的就是他们两个人的最后一战，各自揸住各自的第一部高达，从11年前的相遇引发出来的无尽交错纠缠，最终衍生出来的这一场最终决战，自称变革者的人和第一位纯种变革者，谁才是伊奥利亚所讲的那个人？刹那要超越当初恩典过他那个神，而利宝信就要将当初那只羔羊劏了他。这一场的战斗简直就是致敬经典，似曾相识的劈裤浪动作，把声一样但是不同样的驾驶员，可惜如今已经物是人非。就如同11年前自称变革者之人，怎么都没想过如今的自己被纯种变革者超越一样，最终败在这只羔羊之上。虽然肉身被毁，他的意识备份依然保存在伟大入面，被掌握了伟大的提示封印了。在漫画 Endos Days 入面，被封印的利宝信就不停在反思过往的经历，在量子空间入面遇见了刹那，肯定了他们作为准变革者的存在。准变革者并不是人类的奴隶，他们是人类共同前进的同伴。如果没有了他们，刹那就不会得到重生，世界都不会因此进行变革。最终在那个鸟语花香的地方，这两个人达成了互相理解。在剧场版补充到，利宝信的细胞基因是源于伊奥利亚舒格堡的好友 EA 雷，从一开始就知道他老友的计划，并主动提供 DNA 细胞。而往后很多基于 EA 类的基因准变革者都是很优秀的个体，大部分都加插在计划很重要的一环，有些还参与过太阳炉的开发。当然都有很多人因为个人的想法离开了天人，而 EA 类这个名字就是源于0079的 Blind May 那首曲 Forever Amulo。总括来说，利宝信这个人属于一个挺励志的一个角色，他由诞生那一刻开始就好像拎住了人生规划书一样，完全就知道自己的命运几时要做些什么，几时要退出舞台，他自己都一清二楚。但是他并没有接受这种的束缚，尝试行计划以外的路线，还重新认识到自己的优点，并好好地利用和发挥。无论他的结果是怎样，但是他起码曾经尝试过。刹那都是因为他的行为才可以得到第二次的重生。这个利宝信阿鲁马古的故事教识了我，千万不要随便就用崇拜的眼神望着人，免得人家很容易会错意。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欢迎大家收看。如果大家都喜欢利宝信阿鲁马古的，就记得订阅和开启隔壁的铃铃钟。那我们就下次再见，拜拜。